大家好，价值一头牛的机子到底怎么样？咱们来看一下啊，前方一英寸的一个传感器，三轴式的机械式防抖平台，并且带有四项避障。咱们来数一下它的避障啊，告诉大家什么样子的避障是长什么样啊？看到没有？这个窟窿就是避障，前方两颗，前上方两颗，还有它的后方也有两颗，底部也有两颗，并且还有补光灯。咱们现在给它起飞一下，看一下稳定性怎么样啊？起飞之前把这个螺旋桨叶给它展开，这样让咱们起飞的时候更加稳定。好，咱们内八解锁，摇杆轻轻往上推，看到没有？悬停的话也是非常稳定啊。来，咱们现在给它飞高飞远，飞高飞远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啊，非常的清楚，来旋转一圈，并且摄像头还带有一个上下调节的功能啊。来，咱们变焦一下，带有8.5倍的一个变焦。好，摄像头再调一下啊，继续变焦，看到没有？非常的一个清楚啊，非常清楚。好，咱们现在做一个大胆的一个决定，咱们把遥控器直接给它关闭，手机也给它关闭，线给它拔了，看一下它能否返回到咱们的这个起飞点。这一款可以高飞500米，远飞12公里的，带有4项避障，1块电池，续航时间30分钟左右，带有一键短片大师镜头。开始慢慢降落了啊，它是在哪里起飞就是在哪里降落，打着方向回来了。好，咱们用手再去接新手请勿操控。